久没开荤了，我要这一碗。你不留下菜，你把交给我。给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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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吵了，开进去。我要这个。哎呀，给你菜就我吃鸡了。哎呀，是香辣老师了。哇，好多的苹果汁。好珍惜哦。我这家里卖个好东西。哇，大金了！嘿嘿，我有大金了吃了。那个都是公的么？公的太恶心了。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，以后你少得冲动就行了。肉卷肉卷。